我们在临床当中啊，经常碰到一些咳嗽的患者啊，本来咳嗽已经基本控制了，结果自己不注意又吃了过咸的食物，导致咳嗽反复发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食道啊和气道实际上是属于在咳嗽还没有控制的时候，它属于一个高敏反应的，它可能对任何刺激的东西都会产生反应，引发咳嗽。这个过咸的食物呢，可能通过这种咽喉、食道这种黏膜的刺激之后呢，它可能会诱发这种反射性的咳嗽。但是呢，有些人群呢，可能通过大量的饮水能够缓解。第二呢，就是我们患者本身啊，在这种感冒或者咳嗽控制不好的时候，咽喉部本身也是一种高度过敏的反应啊。我们有时候有一个叫做过敏性的咽炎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如果你吃过咸的食物，不单是过咸的食物，如果是过甜的、过酸的、过辣的食物，它还是会反射性的刺激你的咽喉，导致这种咳嗽剧烈的发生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中医认为啊，这个咸入肾，肾水湿，如果这个太咸呢，也会伤肾，因为我们叫做过犹不及。如果这个肾不能主水液，不能蒸化这个水液，肾的功能受到损伤之后，同样在临床当中也会生成痰。在临床当中，它有一些特点，它会跟你说，它咳出的痰有咸味儿。通过这个线索的，我们就可以判断啊，可能它的肾也受到了功能的失调了。所以呢，在咳嗽期间，我们还是建议患者啊，饮食一定要清淡啊，尤其是这种长期咳嗽不好的时候，你不要挑战自己的底线。不要去吃过辣、过咸、过甜、过酸的这一类刺激性的食物。